我跟你说话，你听到没有？你看，这里集结天地之灵气，日月之精华，嘿嘿，是不是整个人都变得神清气爽了？感觉神清气爽，是因为露水打湿了你的衣衫。等一会儿，你不只感觉神清气爽，你还会感觉到寒风刺骨呢。哎，你这个人怎么这么没情趣啊？切！哎，等等我！哎，别踩到这些灵草。灵草，这世间万物啊，皆有灵性。我们和这些灵物生活在同一片天空下，所以呢，看来我们符合入场资格了。走吧。所以，这些灵草也算是灵物吗？灵草还不算，它们就是一些原材料。这些原材料要经过手艺人的加工，注入感情，才可以变成灵物。当灵物聚集达到一定灵力的时候，就可化为人形。哎，君望莲，你被手艺人加工前，应该是一块灵玉石吧？是谁加工的你？为何还给你注入了情感？到了，哪儿啊？前面啊。没有啊。推了我一下。哎，谁叫我？哦，嘿嘿嘿，哎，他找我。皇上，一切已按计划安排妥当，碧玉王爷这次插翅也难废了。朕这个弟弟，就只有这一点跟朕有一点像，喜欢下棋。喂，苏王爷，你这盘棋要下到天荒地老喽！哎，我去找酒喝了。听说这棋你的棋技啊，诡异莫测，你要当心啊。你能走了吗你？好吧。
麦虫，别捣乱。棋子有毒。是龙涎珠哎，真的是龙涎珠。真的是龙涎珠啊！稀世珍宝，难得一见的。哎，你……哦，不好意思啊，不用谢我。龙涎珠，这便是此次惊蛰宴上最厉害的灵物——龙涎珠。龙涎珠乃是我前途世家家传的宝物，拥有巨大的灵力，可以斩杀世间所有的邪魔妖物。既然你的龙涎珠是祖传的宝物，那我便用祖传的赤迷香来与你交换，可好？赤迷香？我出身至香世家，这赤迷是用历代祖先的鲜血炼制，可医伤去毒，必要之时，更有起死回生的神力。空口无凭啊！姑娘能否证明自己所言非虚呢？是啊，证明啊，那怎么证明啊？证明是啊。干嘛呢？